仔细的斟酌用词和表情过后，换来的结果往往都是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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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为什么不回我？是我太直接了。稳住，不要发，保持一个成熟女人应有的自尊。好了，差不多，我要再发。就等这么一会儿吗？发发发，还发？女孩子的矜持呢？古人有云，女人把不开心的事情分享给闺蜜，这样就可以变成两个人都不开心啦。你发给他发了多久了？半小时了。那他有没有发朋友圈什么的呢？这倒没有。对呀，那是他没看到嘛，是不是？来，你说，他是不是讨厌我呀？哎呀，这个问题呢，我们需要深入了解一下。咦，头发哪里染的？好好看。说呀，说呀。再见，再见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女人是很爱骗人的，她们最爱骗的人就是她们自己。如果你的男人不理你，你还可以去找别的男人，或者去购物，或者去健身，或者去看 QQ 空间直播。身为女人的你，此刻应该振作起来。跳舞聊天的让自己觉得舒服是每个人的天赋，继续跳舞。毫无意义的转移注意力过后，他们会变得更加的空虚，更加关注那个对话框。死了，好好的一个人就这么死了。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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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全没有回复，没人在乎我，你们男人拽个屁呀，以为自己是谁？我们女人没了你们就不行吗？凭什么毁了我们的感情？怎么了？他还没有回你吗？是的，压一天了。不要难过，我们去洗东西吧。化妆品很贵，闺蜜价更高，若为男生顾，我会带着跑。大家好，我是没有 PY 加你的 YPN， 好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